请问30天就吃你想吃的，你考虑过他的感受吗？他爱跟我做，关你什么事儿？对，这不关我的事。那我问你，你刚今天要到这儿来干什么？来，姑娘，我不想听他说话。他跟人这么沟通的吗？视频中这个当众向涂磊老师发飙的女生就是今天的主人公小王。而小王为何会在现场情绪失控到怒怼涂磊老师？想要知道更多，我们还得从头说起。小王有一个比自己小2岁的男友小俊，两人相恋已有5年。这场姐弟恋起初很是甜蜜，一直到两人住到一起，生活习惯上的不同开始渐渐的有了矛盾。男友小俊认为自己已经很让步了，希望女友为了自己稍微改变一下，于是来到现场寻求导师的帮助，顺便评评理。我跟他在一起特别对，家里大事小事全部是我做，比如说做菜做饭是吧，我去买菜，我来做饭，然后他心血来潮，他说我炒菜，炒菜用多长时间？5分钟。然后收场我去收，收场的时候厨房里面像战场一样我洗碗的时候他叫我，哎，亲爱的，我把衣服洗了，我一看哦，他就把洗衣机按了一下，我去晒，我去收。从小俊口中得知，虽然女友小王比自己大2岁，但家中无论大事小事都得自己做，而女友在家什么家务活都干不好，有时突发奇想要做家务，最后还得自己收尾。女友做错事还不允许反驳，偶尔说她两句，女友暴脾气一上来就搅得家里天翻地覆。这样的日子让小俊感觉自己和女友在一起越来越累。可没等小俊说几句，在一旁的女友听不下去了，那我不也洗了吗？我给你做了饭你不吃，那我挺不高兴的，怎么办？你做的饭能吃吗？你不是没给盐，你就是给了一袋盐，你说这种饭能吃吗？还有他吃东西啊，盯着一个东西吃，比如说他喜欢喝乌鸡汤，他就一个月必须喝乌鸡汤。我到后面我看见乌鸡汤，那我就喜欢喝这个汤，怎么办呢？那就喝。你不就日本料理是不是也吃了几个月的？李老师是不是天天吃？你有顾及到我的？一时间，两人争吵不断，互相发泄着对方的不满。在场的观众唏嘘不已。5年的时间，如今只剩下生活琐碎。小俊表示自己在家没有任何的话语权，而小王则表示，作为男生就应该多让女生。那到底还有什么事情要让小俊上台找导师们评理？他平时对我特别凶，知道吧？我是女人嘛，我肯定希望男人呵护一点。我如果不笑着对他说话，他认为我在吼他。我很多时候我不敢直面的去说他很多，知不知道？说了之后，我又完蛋了。为什么？他的紧箍咒非常厉害，他会不停的说我，不停的埋怨我。而女友听到这里，直接打断了小俊的话，表示自己做的并没错，自己这样做是为了他好。而两人之间还发生了哪些令人哭笑不得的事呢？我们接着往下看。比如说他开车啊，我下车我指挥他道，我说好，停停停，你慢一点啊，他说你闭嘴，你不准说，你不准说话结果就帮他撞。但是他就在旁边像个复读机一样，红灯遇到左转左转右转，他不停地说不停地说，我觉得我可以一个人。我明白，就是你嫌他絮叨是吧？哎，特别啰嗦。对，你这个确实有点过分了，你随他闯就好了嘛，让交警把他驾照吊销。不是的，问题是他闯了之后是我买单，我们要罚钱。闯红灯就要扣分的，扣谁的分？我没分啊。你也被扣光了。我不会开车。哦，你没有驾照的人，你指挥别人。时间去开始学开车，所以讨厌嘛。你看，确实，你看，行了，这事儿不说了。说完这件事，小俊称自己没有话语权就算了，还抱怨到自己平时下班回家要做饭、拖地、洗衣服。这些也就不说什么了，好不容易所有的家务活忙完了，女友又让他陪自己玩不喜欢玩的游戏。小俊称自己没有任何选择权，玩游戏是女友喜欢的，吃的也是女友喜欢的。这5年长时间的累积下来，自己快要疯了。虽然说的都是生活中的一些小事，但长时间的积累使小俊苦不堪言，越来越忍受不了女友的做法。而当主持问到两人相恋5年为何还不结婚时，小王更是愤怒地说出了自己的理由。我特好奇地问一件事儿，就是你们恋爱5年了是吧？怎么没结婚呢？到现在他老挑我毛病，我才不想跟他结呢。我只是想让你改变一下，改变那么一点点。两人相恋已有5年，小俊表示自己还是很爱女友，只是希望女友为了自己能够改变一下，只要一点点就好了，平时能够稍微的采纳一下自己的意见，希望以后吵架不要再无故消失了，这样自己会很担心。而且他吵架之后
爱玩消失，长期消失48个小时，我打电话根本联系不到。一般有规律的消失就是一消失就48个小时是吧？几乎都是48个小时。两人的每次争吵，女友总是玩消失，还一消失就是48小时，生怕女友发生意外的小俊好不容易找到女友，也不管是谁的错，都是先低头认错。眼看这时的两人又开始争执不下，主持人连忙出来解围。就跟他待在5年，肯定有你喜欢的地儿嘛？你喜欢他什么？其实他心地还是比较善良的，比较细心吧。他不好吗？声音特别大，老吼我。这女生什么地方吸引你？说不出来呀、就离不开他是吧？离开了总记得，总想去找他，我怕他怎么样怎么样了。你担心他，就你还是爱他的。因为他太傻了，知道吗？其实能够看出来，小俊还是很爱自己女友的，因为女友太过单纯，无论做什么，小俊都担心女友会受到伤害。对于女友，小俊也是竭尽全力地保护着她。而小俊今天来到这里，也是希望女友为了自己稍微做出改变。而对于小俊提出的这个要求，小王也提出了自己的想法。你要是不吼我的话，我就改。我没吼你。我到今天为止一直真的没听到他吼。他现在不敢吼。他吼人什么样？你给我学一下。他要装好人。其实我觉得他挺温柔的，他做不出你说那些事儿。他现在在装好人，一个说他是装的，一个说他是装的。下一步，两人都在说对方在装好人，眼看两人又要开始争执起来，主持人赶紧让台上的导师劝解两人。下面我们就来一起听听几位导师的意见。我可以说，他今天真的怕你，他的那个冷汗，我近视眼都看得一清二楚。我看明白了，你们男的都为男的说话。这和男女没关系。有，真的没关系。你现在就是一个男的，不这么说。我就是一个男的，我当然是个男的。可以看出，小王这嘴上功夫是真的很厉害了，连于博宏导师都差点被绕进去，也为难小俊这5年了。好了，玩笑归玩笑，于博宏导师指出，一个男人最在乎的就是面子，好男人是夸出来的，而不是骂出来的，有些小事没必要再三的拿出来说。接下来我们再看看涂磊老师是怎么说的，小王又为何情绪失控。如果你选择做公主那样的女人，拜托你有一定的经济实力让自己宠着，在普通家庭生活当中，靠男人的尊宠过日子，再怎么表面幸福都是个花架子，所以就落点地，靠点谱，过平凡。偶尔心中有点小公主病的时候，撒撒娇也是可以的，但是不可以一天到晚都像公主的样子，那样的话往往是自取其辱。整个叫自取其辱啊？什么叫他养着我宠着我呀？我没让他养，没让他宠，我只需要的是一个疼我爱我的老公，我们俩互相一起互相尊重而已。他说话完全像个男人。那你说啊，你说完吧，说完了我就说我尊重你，你是个女性。你首先没有尊重女性。我怎么没有尊重女性？你没有尊重我。我哪句话没有尊重女性？你如果尊重女性的话，你就不会说什么女人呀、靠男人养活呀、什么什么自取其辱啊、丫头，要我插一句，我不知道我站在哪个角色。我问你，你稍等一下，我问你，你都不了解我们俩现在的状况。我问你，你说我有哪句话羞辱了你？什么叫女人什么靠男人什么什么的？我靠你、我说了女人靠男人吗？来，我说女人如果靠男人的尊宠过日子，怎么都是个花架子。我没有靠他的尊宠啊。我问你啊，很简单的，在生活当中一点，就像刚才所说的，吃乌鸡汤。夫妻在一起之间，每天在一起很简单，无非是吃住行穿，请问30天就吃你想吃的，你考虑过他的感受吗？他爱跟我做，关你什么事儿？对，这不关我的事。那我问你，你刚今天要到这儿来干什么？来，姑娘，我不想听他说话。他跟人这么沟通的吗？我觉得是这样啊，谁都有一个脾气，有一个火，咱都把它放下来。咱今天说他的问题，还是说你跟涂磊的问题？感受是。主持人这随机应变的能力也是很强了，用开玩笑的方式赶紧制止。最后主持人也问了小俊的看法，就他女朋友这暴躁的脾气，自己是否还能坚持下去。而小王表示自己会慢慢的学会改变。小俊也称自己真的很爱女友，女友也意识到自己问题所在，两人之间的矛盾会慢慢消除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了，欢迎大家评论区文明留言讨论，我们下期见。